大家好，我们是第一次组，我是组长马克，就是叶林、沙叶与红茹，阿夏、杨淑森，我们讲的是朱莉。大家好，龚自是政治家、思想家和路线协会的创始人，戴森之和刘不淑叫刘静，静写我们的家，祖乡叫你们关于一个刘静的部分叫已经也周周易，周易以阳阴阳八卦作为基础，阳卦为64卦384爻，五卦是诱导为了进行可以自己相当火火，周易包括两个部分，第一部分只为易经记忆的文神，记64卦，卦形、卦名、卦辞、爻辞和爻辞。第二部分称为易传，包括端、详、资习、问言、说卦、习卦、载卦这七个题目。中国之学中，阴阳相生相克、对应同义的基础论文，也是来源于。太极图是研究中医学原理的主要部分。原理的主要部分。如图所示分开点吧。三阳交与，四阴为主的阴阳与。按照医学的观点，宇宙无限大，所以称为太极。太极图是看不见的。轮回产生生元气，集体中集体会产生是阴气，落到易经初步就会经如此移动易经永远不分。关系，以及他们的关系。
Йому Гуалі, Якши, Хо, Кун, Наоши, Ді, Хайо, Єде, Лоши, Даоши, Зичі, Де, Сам, Дуйся. Це ж Лопа. Лопа Джин Чемпіон Зай Чен Хон Хе І Сіє. Пан Йон Лопа Лопа Thank you.
오케이, 야, 거북이.